鲍尔默非常不满联盟无视自己球队的态度，引爆全美。鲍尔默直言，今夏自己球队在接连引进比尔和保罗以及科林斯大洛等多位全明星的情况下，没想到你们联盟不仅在揭幕战没有安排自己球队的比赛，就连圣诞大战这样的比赛日也没有给自己的球队安排一场比赛。而今夏只是引进一位杜兰特的火箭，却能在2个重要比赛日同时拥有比赛。你们联盟这样的安排，简直就是太无视自己的球队。据美媒透露，在今日联盟公布的下赛季部分重要比赛日的赛程后，坐拥登卡且还有多位前全明星的快船却没有得到一场重要比赛日的安排。而鲍尔默深知自己刚花费20亿建造的新球馆，要想尽快提升影响力，就必须要举办更多全美直播比赛才能做到。因此，鲍尔默非常不满联盟对于自己球队的赛程安排。鲍尔默直言，既然登卡坐拥的快船无法得到你们的肯定，那下赛季等杜兰特和詹姆斯合同到期后，我会用超能力再度将这2位超级球星带回球队。届时我就看你们联盟还敢不敢无视我的球队。老子最不缺的就是钱，哪怕叫奢侈税，我也要组建起哈登、比尔、小卡和杜兰特以及詹姆斯这5巨头阵容。